眼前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万丈云头不想，明白到我心痛，一切都不对，我要为何偏偏喜欢你，我要是负累，相爱是受罪，晚上我为大家请来的神秘大嘉宾，今天听说是有个 party， 哎，都是我们这个圈内的熟朋友，特别跑来，我也来参与咖了，哎呀，太好了，我们今天、啊、是是是，特别的开心，给大家请到这位神秘大咖、啊。平常演唱会的票排都排不到的，而且他知道我们都在。我觉得我在做梦。而且小哥今天晚上会跟大家一起。合唱一些你们喜欢的歌跟小哥喜欢的歌，我要听一剪梅啊，我本来准备了歌唱，一来我不敢唱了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我现在终于尝到那种 surprise， 那种是不是，这是什么滋味啊，因为我平常的 surprise 都不会骗到我的。哦，这样子啊，我们是不是很厉害，太厉害了。来嘉玲姐啊，以我、这个、他不喝酒的、啊、我这个年纪有没有番茄汁哈、啊？你什么年纪呀、啊、你三十几岁呀、啊、对前列腺比较好一点。开始了，不要停，小哥你开始啊、我要谢谢我们来了，觉得我在做梦啊，碰一下碰一下，众星云集，我是你的忠实歌迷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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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也要一一赞美一下，赞美一下。嘉玲姐永远，哎，你嘉玲妹啊，依然是这么的娇艳啊，谢谢谢谢。雅芝姐啊，一直始终是这么的高雅高贵啊。徐娇长大了啊，哎呦，腿还挺修长的。巨星，哎呀，我爸爸很喜欢你，他就知道我见你，谢谢，他可能要哭了。哎呀，谢谢。我现在很紧张，我很怕说错话，我爸爸会去打我。哪里哪里，您不简单，这个你走上这个国际的舞台啊，真是某中国人、华人之光啊！要哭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我爸可能要录下来，把这一段在家重播，一直播，一直播。是真的，是真的，太棒，太棒！前辈，戏会演之外。歌声又很棒，有娜娜的地方绝对不会这个冷漠的。乔恩的戏我们常常都在看，而且听说一跟他合作的男明星，保证马上就要大红了。哇，那知性的一眼，这个又有一个相当柔软的一个爱心哈，本人比镜头还帅啊。谢谢，好多词儿啊。小哥这段脱口秀，干一杯。老师的一剪梅，这个歌啊，蛮老气的，会不会啊？太多年了哈、啊。真情像梅花开过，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，看见春天。就像你我，雪飘飘，北风萧萧啊，天地一片苍茫茫。哎呀，被模仿。爱我锁眉，漫游雪中，只为一人飘仙啊。啊！
连我也模仿一下，天啊！谢谢大家，我跟费玉清老师唱了，跟谢娜合唱了一首啊。神啦！我觉得这样好不好？我觉得有首歌叫《当你老了》，好棒哦！耶！真的？你要唱吗？你来唱好不好？我好想欣赏啊！真的，就以你的 key， 先唱这歌了。太好了，真的真的。因为它里面的词曲啊，真的写到我们这个稍微成熟的人心里。你们听听看，我们来一起欣赏一下。好啊，好啊，真的很棒。救命！啊，我要站起来。我来试，适度的合音一下吧。哇！哎，好紧张，好紧张。注意歌词，真的好棒哦，好感人哦，就是一首诗。当你老了，当你老了。头发白了，头发白了，睡意，睡眼，昏沉，昏沉。当你老了，当你老了，走不动了，走不动了。炉火旁打盹，炉火旁打盹。回忆青春，回忆青春。多少。慌张的时辰，哦，好棒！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，对，假意真心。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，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。当你老了，当你老了。眼眉低垂，灯火昏黄不定，风吹过来，风吹过来，你的消息，你的消息，这就是我心里的歌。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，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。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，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。你老了，眼眉低垂，眼眉低垂，灯火，灯火昏黄，昏黄不定。当我老了，当我老了，我真希望，我总希望这首歌是唱给你的。现场演唱啊，哇 ，Barry 啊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你知道吗？这个可以跟小哥唱这么优美的歌，而且是有和音，这个是世界上最享受的一件事情。太美了，谢谢你，小哥。哎呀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太美了 ，Carrie。哇，可以跟小哥就是这样对唱，啊，真的太美妙了，很神奇，而且。没有事先安排，完全突然就发生了，那这个让它更美妙。哎，我知道您的《上海滩》唱得很棒，在你面前我怎么敢唱呢？他虽然不像职业的歌手这样的所谓的滑溜啊，但是你也唱，你有那个清纯的感觉。因为那个戏是雅致姐自己拍的，对，所以说拿捏那个情绪应该比一般的歌手要拿捏的好。是是是，就这么。就是不是清清淡淡的用您的喉咙唱《上海滩》，上海滩，好不好？上海滩，我觉得很棒。来来，上海滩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了，你主唱，你主唱，来，我来和，好。这也是外人，这个是这个，天哪，这个。你看，以前的镜头跟现在没什么变啊，完全没有，这才厉害。
里看不出有未有。奉承请小姐接受这里的丁力先生作为你合法的丈夫吗？点啊？发生咩事啊？小生，咩事？系啊，先叫咗你啦。钟老爷俾你送走时，你冇喺落嚟啊？这一集周润发死的那一场啊，全香港的街上面没有人的，没人的，外人那天全部回家追这个 ending 了，对，这么厉害。方春成，女主角合唱哎，没有这个机会，真的千年难逢，是吧？谢谢。我的荣幸，我的荣幸。我想唱一首跟小哥。那个，不是你带我一下。好好好。我记得有一个地方，音很准的，我永远永远不能忘。我和他在那里定下了情，共度过好时光。那是一个好地方，哇，高山青青流水长，陪伴着我们俩。初恋第一次为那么甜，怎不叫人向往。好美啊，嘉玲姐，真的好美，这歌好浪漫，好浪漫，真的很浪漫。我小时候就在苏州，经常听这个歌。年轻的朋友可能把它当新歌来听了，对，这个当时好没听过吧？你那个时候有没有梦想过有一天跟小哥唱？怎么可能？对对对，你在苏州，我今天之前我都没有梦想过可以跟小哥一起，想都没想过，想都没想过。因为很多我们的领域不同啊，所以大家都觉得对方好神秘，好奇妙啊。因为你呢，每一场演唱会都唱那几首歌，你唱来唱去，你会不会觉得很疲惫的呢？没，真的，因为演戏你同样演，你们真话又不想听。I love you。对，不是因为呢，我的朋友张学友跟我说过，他说呢，他不唱吻别呢，他那个演唱会是不能结束的。他说他已经唱得很烦了。那你怎么办呢？歌手会有这种感觉，但是觉得有些招牌的歌曲啊，那是必唱，我们就好好的整理情绪，果然那个回响还是很大的。我今天实现我的愿望了。哎呦，谢谢谢谢，跟你唱了一首，谢谢。我们那个年代的歌，感觉很棒，真的。嘉玲姐，你是真喜欢这首歌？我真喜欢这首歌，谢谢。好幸福啊！好幸福啊！哎，你是不是唱张国荣给我听啊？好，我唱那个
嘉玲哥、嘉玲姐的这个，这是嘉玲姐的邻居，就 Carrie 小时候也见过，张国荣。有，当然 Uncle Uncle Leslie。哇！才下眼睛熄了灯，好似啊！遗忘这一段人生，好准啊，老像的。望见当天今天，几时多转变，你都日日记跟我共行，沉在我的失意天，疑问究竟为何生，但你驱使我淡去灰暗，勇敢去面迎又喊声，若我可再活多一次都怕，再可以在路途重逢着你，共去写一生的句子，若我可再活多一次千次，我都怕面前仍是你，我要他生。我的心也碎。我靓唔靓啊？啊？你好似成个人都冇晒心机咁嘅。我现在很少去 KTV 了，但是每次去 KTV 听到他的歌声或者看到他的画面，还是很有感触的。曾经有一段时间，我们就住在同一栋大楼的楼上楼下，他经常会跑来我家看看我跟伟哉。有一年他送了一颗非常大而且开得很漂亮的一颗桃花给我，我现在每年过年的时候还是去他介绍的那个花圃去订桃花。他就像我的哥哥，教会我品质的生活，怎么样做一个优雅的女人。我永远不会忘记他和我共同度过的美好时光，他就像从来没有和我们分开过。分开也像共同度，谢谢。是是是，是哎，流行歌曲我也是。小哥，你会唱莫蔚的歌吗？流行歌。我今天头一回来，我还真想要跟每个人打个通关的呀。哇，可以啊 ，Carrie， 我代表大家，再来一个。会唱哪个？唱一个很流行的，好不好？哎呦，什么歌？阴天。我要现场听阴天了，天！我要听小哥跟莫蔚唱阴天呢，因为今天在苏州是阴天的嘛。对，对对哦，阴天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逗不了消遣？香烟已映成一滩光圈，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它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褪去后的那一点点茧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活该赢了谁说过的不知检点，总之那几年感性赢了理性那一面。怪不得，
这歌我一定要学学学。都会耶，好红啊这个歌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恨情欲里的一点盲点，呼之欲出那么明显。让到一边，这歌里的细微末节，就算个体验。若想真明白，这就要好几夜。娜娜躲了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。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映成一滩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，傻傻两个人。哇！哎，我在这里啊，我突然间有一个小小的心愿和愿望。Karen 呢？什么时候？我呢？因为在开我的这个世界巡回演唱会，然后剩下最后一场 ending 啊，大 ending， 然后就是10月8号在杭州。哎，你10月8号在干嘛呢？如果没工作，我一定报到，好吧？好啊，真的很棒啊！谢谢谢谢，因为他们大家都会来。你们就唱刚才那一首《当你老了》。哇！哦，刚才那个节奏感多棒，大家唱起来自动会摇摆，像我不太会跳舞的人。前面的歌我倒有一点，我们给小哥擦擦汗，好吗？小哥没有停，不敢当，不敢当，是吧？小哥，小哥，你都不给我机会。哎呀，小哥，不要自己擦。哎呀，小哥，小哥，你辛苦了，你辛苦了，小哥。小哥，卫生纸会淋了很多。我跟飞青老师为他现唱一首《爱的幸运曲集》。爱的幸运曲。老师，你都会唱这个？这你都会唱？好厉害！那种。好好吃啊！如此喜欢你，你却好伤悲。我不知道他的面为什么要做，可以做的那么的 pure。失恋伤心 ，Come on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baby， 悄悄告诉我吧，品尝一口爱的幸运曲奇，也许明天就不用太过分担心，嘿嘿嘿嘿嘿嘿。最重要的是自己没有把自己放弃，下一秒的惊喜相信就能呼唤奇迹。有种恋爱感应，在不久之后的我们在一起。